假如鸟类筑巢有段位，青铜选手白玄欧，他们随便找个地方挖个浅坑，这家就算建完了。一窝只产一枚，反正多了也放不下。雏鸟破壳后就只能站在枝杈上接受父母投食，真是太可怜了。黄金选手老鹰，他们搭的巢穴尽显朴实无华，好看顶啥用，能承受住大哥的体重就是好房子。钻石选手织巢鸟，单听名字就知道段位不会低，这种鸟搭建的巢穴不仅用料十分讲究，非好看软和的材料不取，房屋外形结构也是一流，家门通常设在下方，为的就是上能遮风挡雨，下能通风透气，堪称鸟界独栋小别墅呀。王者选手群之鸟，他们可以说是一群疯狂的房地产开发商，别的鸟都建家，这些家伙直接整个小区，而且永远不会知足，盖楼的欲望根本不会停下，以至于把地基都给压垮了，里面最多有500只以上的鸟共同居住，而且冬暖夏凉，这种高端局的操作让某些蓝鸟情何以堪啊。